让我们随着音乐了解下脉冲高达的3场经典战斗。第一场在与联军新型 MA 扎姆扎扎的战斗中，脉冲高达在局面上一度处于劣势，而且加上能源的耗尽，维持机体的 VPS 装甲也失效了，使得机体右腿被毁。也是在这危机时刻，隐藏在真飞鸟体内的 Seed 能力爆发，配合密涅瓦号发出的刀和镭射光线给机体充电，觉醒后的飞鸟轻松的就将其击毁。第二场在克里特岛海战中，爆种下的飞鸟对上了基拉的自由高达，并没有落于下风，也有一战之力，让基拉大为吃惊。后又对上深渊高达，在推进器被毁的情况下，脉冲高达掷出光束长枪，直接击中驾驶舱，深渊高达沉入海底爆炸损毁。这么精彩的剧情，当然要有个女朋友一起看了。看到这里，当你还在犹豫，怕被社交软件套路，我已经找到一个干净靠谱的软件了。据我用过的，就牵手做了身份证和早脸比对认证，所以没有了乱七八糟的人，而且他们家人学历和颜值是真的高，想脱单的人强烈推荐。第三场在天使坠落追击战中，对上了自由高达，也是成就了脉冲高达的名场面。由于事先分析了基拉的战斗方式，再加上脉冲高达灵活切换装备的优势，使得本机在结合飞鸟爆种后，其各项性能都发挥到了极致。虽说两人战斗的有来有回，但是真飞鸟最后使用对剑刀刺穿了自由高达。虽然脉冲高达受损严重，但是自由高达也彻底被击毁了。